本节目由以下优秀品牌赞助播出：最能干的速得回收，你的鸡鸡我们收下啦！独孤求败的乐视手机，吃乐视送手机。昨晚华为在伦敦发布了两款全新 P 系列手机，分别是 P8 和 P8 Max。 P8 配备了 5.2 英寸全高清显示屏，屏占比达到了 78.3%， 其中高低配分别搭载了麒麟930和935处理器。后置1300万像素摄像头，采用了索尼首款搭载 RGBW 技术的传感器，在高对比度和低光的环境下都有较大的提升，电池为2600毫安时。再来看看 P8 Max， 不得不说 P8 Max 的屏幕高达 6.8 英寸之大，分辨率竟然还是维持在了 1080p 的水平，看来华为是铁了心不上 2K 了。电池容量则为4360毫安时。除了屏幕和电池以外呢，其他跟 P8 差不多。华为公布了两款 P8 在欧洲的售价，其中 P8 从499欧元起卖， P8 Max 卖到了549欧元，国内售价要等到22号才会公布呢。今天开始在官网提前接受预约，最终价格当然会比国外便宜了，但是货呢就未必会有了。华为的营销手段，小伙伴们你们都懂的。LG 官方之前已经放出过 G4 的摄像头参数预告，紧接着今天又放出了这段 G4 的屏幕预热视频。在短片的开头， LG 先是提出疑问，所有 QHD 屏幕都是一样的吗？这款 IPS 量子显示屏看来是大有来路，更高的亮度，更广的色域，距离4月28号还有十来天，不知道小伙伴们期待吗？今天早上，努比亚通过官方微博放出消息，5月6号，他们将会在北京水立方正式发布努比亚 G9。至于它的特点，官方强调会给大家带来前所未有的视觉震撼和史无前例的交互体验，科技无边，未来已来。这让小爱我想起了三星那一句 "Next is now"， 让未来现在就来。蛮像的嘛。水煮三星苹果，哪一家耐煮？有网友拍摄了这段水煮 iPhone 6和 Galaxy S6 的视频，视频当中我们可以看到，当锅里的水沸腾之后呢，它将开机状态的 S6 和 iPhone 6一起扔下了锅。开始的时候 S6 上还设置了时间计时，可是到了后来渐渐的就看不到计时的时间了，两部手机在水中都煮了超过3分钟，最后这两款手机可以说是被煮熟了。捞起来一看，手机已经无法开机，点击屏幕也没有任何反应。这位网友说 S6 耐煮一些，小爱我怎么没看出来呢？好啦，以上就是今天的资讯每日评。如果你有苹果和安卓的设备，那么这条2合1的数据线就适合你，一条数据线满足你2个愿望。